这是什么情况？蓝色朋友这是在哪儿呀？哎呦哎呦，怎么晃来晃去的？我的天哪，出现来了一个绿色的怪物。这边还有一个黄色的小家伙，这是一只小鸭子，还是橙色朋友呢？他竟然也被绿色的怪物给拖走了。这边是紫色朋友，他在这里东张西望的，很快绿色怪物也出现在了他的面前。紫色朋友直接跌破了护栏掉了下去，还剩下绿色朋友。绿色朋友此时心里也是十分的害怕呀。那个家伙出现了，他准备要怎样对付绿色朋友呢？哎，我怎么没事儿呀？原来呀，他是将绿色朋友当成了同伴，绿色朋友就这样侥幸的躲过了一劫。好冷呀，这是哪里呀？哎，前面是一个大型的游乐园，灯亮了起来。哇，这里好漂亮啊，那里怎么有一只小鸡呢？哎，我的天哪，这不是斑斑鸟吗？它竟然想追我。幸好蓝色朋友躲得快啊，被我看到了。斑斑鸟走了过去，那家伙怎么不见了呢？原来蓝色朋友先行一步躲到了上面。嘿，好险呐。哎，那只小鸡怎么不见了呢？等他再一回头呀，哇，竟然来到了他的面前。蓝色朋友直接就被吓晕了过去呀。这里实在是太危险了，几个彩虹朋友都快被搞崩溃了。快看前面那是什么东西？是一个盒子，从里面还放着音乐，这个看起来还不错啊。盒子竟然变成了一个大怪物，还一口把橙色吃进了肚子里。这个好凶啊，快逃，快快从这里逃离。等等我，蓝色朋友。哎呀，紫色朋友不小心摔倒了，可是那个怪物就要过来了。对不起了，紫色朋友。此时房门突然被打开了，这是怎么回事呀？原来呀，是怪物盒子，它就要进来了。